还刺激啊！这个什么啊？礼拜三要考试哦，礼拜三要考试哦。看新番吗？不给新番。你有熬夜看新吗？来，哇，这个好快！今天呢，我们要介绍这个很重要的部分是啊。老师，我看你 po 文。老师，国中数学不用再不用来，快点。不要嘴好，好。好，了解。来，安静。哇，那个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算几不等式哦，如果要把它讲到，就是我觉得高一学生哦要学到的那个程度哦，我估计哦大概2节课左右。但是我今天哦这节课哦不知道能讲多少哦，我们可能先讲一半，好，那之后呢我们再看时间哦，再把它补回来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当然，来我这边今天呢来讲一下哦，这是笔记的部分哈。来，同学，高中数学哦叫得出名字的不等式只有2个，这是其中一个叫算几不等式。另外一个是谁知道吗？就是柯西不等式。柯西不等式哦，在高2才会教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先来介绍什么叫算几不等式哦。好，从头到尾，慢慢的把一些应注意的一些事项哦，跟同学说清楚。那算几不等式它本身是一个定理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要证明。定理要证明，对，我们要证明它。那定义就是一个规定哦。毛病哦。来咯 ，a 大于等于0 ，t 就是处，来 b 大于。这个有病哦，记得看医生。好，不要拖太久，这个病情会加重哦。这个 a b 哦都是非负的实数哈，来 a 大于等于0 ，b 大于等于0，注意哦，这个一般来讲哈，我们讲说非负。好，非负就不要负的就可以，好，等于0没有关系，非负，好。那我们会有底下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结果哈。来，跟着写啊，感冒还没好。感觉今天还是感冒还没好，不要乱讲，来。什么叫算几不等式哦？简单来讲就是相加除以2，来 a 加 b 哦除以2，相加除以2会大于或等于相乘怎么样？开根号，根号的 a 乘 b。那我们当然要来介绍一下哈，同学，这个相加除以2哦，这个东西我们一般称为叫什么平均数？你知道吗？叫算术平均数。所以算几不等式的算是指这个算术平均数，它是算术平均。那这个算术平均，其实一般来讲哦，比如说我们在计算班上同学的一个平均身高的时候，我们采的就是这种算术平均的概念，把全班的身高加起来再除以总人数，对不对？可以吧？这叫算术平均。那相乘开根号，同学，这个叫什么平均？知道吗？这个叫几何平均哈。来，几何平均，来，几何平均数哦。好，那我们发现一件事情，只要2个非负的实数哈，这个算几不等式哦，它一定会成立。好，算术平均数一定会大于或等于几何平均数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你先把它写上去哈。好，那这算几不等式哦，其实同学我之前讲过，大于等于的意思是什么？大于或等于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如果你把这个东西拆开来看的话，其实它可以分成2个部分哦，来做一个思考哦。好，哪2个部分呢？第一个部分是算术平均数哦，2分之 a 加 b， 相加除以2会大于几何平均数，相乘开根号。好，因为我们讲大于等于是指大于或等于嘛，所以不是这种情况，不然就是什么情况呢？不然就是算术平均数2分之 a 加 b 会等于几何平均数，根号 a 乘1哈。好，这2个情况只有一个会成立哦，不可能2个都成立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我们之前在讲3一律嘛，
两个实数比大小，不是 a 比 b 大，不然就 a b 一样，不然就 a 比 b 小，对不对？那这算几不等式，它在告诉我们说，上面这个成立或者下面这个成立，哦，不可能两个同时成立哦，是恰一个成立，可以吗？这两者是恰一个成立。糊了。什么梗啊？什么糊了？真的想知道吗？老师，你不要知道比较好。你要知道比较好吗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真的想知道吗？你真的想知道？好，我不想知道。千万不要告诉我。对，生活我可以忍。哎，下一句。来，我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同学你猜猜看哦。我问你哦，算术平均数跟几何平均数在什么情况下它们两者会一样 ？A 跟 B。对，来，同学写上它的条件哦。当 a 跟 b 这两个数字哦相同的时候，算术平均数会刚好等于几何平均数。那如果这两个数字不同的时候，好 ，a 跟 b 不相等的时候，那么算术平均数呢会比几何平均数还要来得大。那通常对一个初学者哈，这个当然等一下我会证明它啦。那刚开始我们就是可以透过带数字的方式，先让同学感受一下哈。这个我想我们可以这样想哦，比如说我令 a 等于多少？3，b 等于3。好，同学我们试试看啦哈，我们都举很简单的例子。你看哦 ，a 跟 b 都是3，对不对？那相加除以2，来，它们的算术平均数，相加除以2是不是3？没有问题啊。那相乘开根号呢？来 ，a 乘 b 开根号，根号9还是3嘛？对不对？我想这个是太直观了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这两个数字不一样哦，两个数字如果不一样哦，比如说可以举什么例子呢？我想一下，比如说 a 是谁？25。a 是9好了，没关系，找小一点的数字。然后 b 找多少？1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好，比如说 a 找9，b 找1。那同学问你，相加除以2。来 a 加 b 除以2是多少？是5。那相乘开根号，来 a 乘 b 开根号是多少？是不是3？对不对？好，我觉得这个应该很容易，就是很直观去理解这个概念。那这个算几不等式，其实除了透过这种代数的概念去思考之外，它跟图形其实可以怎么样？也可以做结合。它怎么跟图形做结合呢？来，你在旁边哦。画一个半圆给我，可以吗？以后我不要在班再讲A了。他那个讲的是鸟裸奔吗？干嘛学我啊？他那个讲鸟裸奔吗？我5分都奇怪了。裸奔。如果你讲的，你还要裸奔吗？你对我的逻辑这么感兴趣？老师，你这是个半圆哈，好了，看这边这个半圆，这段长度叫 a， 这段长度叫 b。我记得应该在几天前而已吧，我应该有证明过，然后还是用2种不同方式去证明，证明什么？这一段长度是多少？根号 a b 对不对？好，那有人说，为什么这个叫几何平均数？因为它跟这个图形的结构有关系哦，有人是这么讲，好，但是它也有另外一层含义。好，那现在同学你看哦。圆是不是会有所谓的圆心？那圆心假设叫做 O。那我现在呢，把这个画出来啊，来，同学，这一段红色的叫做什么？圆的什么？半径，对不对？那半径是直径的1半，所以这个是2分之多少 ？a 加 b， 对不对？而且你看的这两段长度哦，你告诉我一件事情，红色的是不是比黄色的来的长？所以算术平均数是不是一般来讲会大于几何平均数？可是同学你看哦，什么时候这两段长度会刚好一样？当这个 a 跟 b 的长度怎么样？相等的时候嘛，我把这个点把它移动到这边的时候 ，a 的长度跟 b 的长度一样的时候，这个等号是不是就会成立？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对不对？这个时候你对这个东西用图形来解释，你也可以通嘛。好，那接下来要做什么事呢？我们要来证明这个定理，要会证哦。哦，这个定理证明非常简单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谈它的证明。我不想知道为什么，还是不要知道。不要知道。你会打麻将吗？你会打麻将吗？我不要告诉你。问你啊，
怎么证明它大于等于它？把它们两个怎么样就好？相减啊，对，你相减来，我这给你看哦，我把2分之什么？2分之 a 加 b 去减掉根号的什么 ab， 那相减，我相信同学接下来这个动作我们就做什么？通分嘛，那通分它会变成2分之 a 减2倍的根号 ab 再加上 b。来，这样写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就只是简单的通分而已嘛。那经过简单的通分之后呢，其实我们已经证明出来了。来，上面可以写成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可以写成根号 a 减根号 b 的什么？完全平方。这样写，不知道同学你看不看得懂？根号 a 的平方是 a， 减掉2倍的这两个相乘，再加上负根号 b 的平方是它，对不对？同学，那我问你哦，平方一定怎么样？大于或怎么样？等于0嘛？那请问你什么时候会等于0？当 a 跟 b 怎么样的时候？一样的时候嘛。当 a 跟 b 一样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算术平均数减掉几何平均数是不是0？代表它们两个是不是一样大？那如果今天 a 跟 b 不一样大的时候，这个相减不是0哦，不是0，平方一定是什么？一定是正。这个时候算术平均数会大于几何平均数，所以这个证明是不是很简单？来写一下哦，这样写在笔记本上哦。OK， 可以吗？我跟你讲，同样的梗啊，你玩久了就不想玩。同学说还是也不啊。我现在这边哦，讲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全算几不等式哦，有很重要的注意事项。来，快点，注意事项。不要嘴炮。听到没有？不要嘴炮。同学，不要在那边嘴炮。来，注意事项有3个哦。第一就是负。哎，快点快点，好，把它讲清楚哦。来，我跟你讲哦，全算几不等式哦，有3个东西要注意哦。第一个叫做正定，来，第3个要怎么样？要相等。一正2定3相等哦。这个有机会我会把它全部讲完哦。那第一个要注意的，来，第一个哦，这个算几不等式哦，第一个一定要正。你知道什么叫正吗？正的话，其实讲正不太对，应该讲说是非负。同学，这个 a 跟 b 哦，都必须是非负的实数哦，这个非常重要的条件哦。而这个条件哦，你把它画起来，这是它很重要的前提哦。这个前提一定要成立哦，这个东西才会对哈。a 跟 b 都要非负的实数。那我现在问同学哦，如果 a 跟 b 其中有人出现了负号，有人小于0，这个算几不等式哦，它就不会成立，知道为什么？其实很简单啊，怎么说呢？来，比如说，来，你看这边，我解释一下哈。第一种情况，我想想看，好来，我用带数字的，如果2个数字都是负，-2加-3除以2，大于等于，来，这2个数字相乘开根号，-2乘-3开根号。好，来，同学你看看。今天是几号？今天是5号。5号在哪里啊？5号在哪？哎，没错。来，我问你哦，还有3号。如果 a 跟 b 都是负的哦，带进去这个式子显然会有问题。来，告诉我问题在哪里？左边的话它是负的。对，同学，负的加负的除以2，这个家伙它是负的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右边怎么样？正的，没有错。来，同学。-2乘-3是6嘛，它根号6，所以右边这个家伙，这个是正的，这个家伙好。所以其实同学，我用高一听得懂的方式哦来讲这个观念哦，开始帮你做一些想法上的整理哦。同学，负的大于等于正的，这显然不合理嘛，所以2个都是负的，你当然现在知道说这些不扣零的感情对吧？来，那现在再来哦，第2个情况，来同学，那如果一正一负呢？所谓的一正一负是指说，好，比如说这边还是-2，那我这边把这个-3改成3好了，好，相加除以2，
大于等于相乘开根号，来这个是-2乘以3。而且我问你哦，左边这里啊，如果是一正一负相加除以2，这个家伙是正的还是负的，还是不一定？其实不一定嘛，对不对？如果正的多，这个就正嘛；如果负的多就负嘛；如果两个刚好只差一个负号，就是0嘛。所以事实上你知道这个部分正负是不一定的。可是同学来告诉我，后面这个部分根号里面是负的，对不对？其实在国中根号里面不可以是负的，但高中可以。高中里面根号如果出现小于0的数字，你知道这种数字叫什么数吗？对，叫虚数。有些同学对虚数有初步概念但是有些同学对虚数是没有想法的，没有关系。虚数在后面的教材我们会完整的提到。那同学来，虚数你写上去哦。虚数有一个基本特征，虚数不能怎么样？比大小。对，虚数它不能比大小，因为它没有办法在数线上找到它自己的位置。两个数字要能比大小，你要能够在数线上找到。越右边的数字是不是越大？来，虚数的一个基本的想法就是，虚数它不能比大小。跟任何人都没有办法来比较，所以同学你看嘛，这里既然会出现虚数，我管你另外一边出现什么东西，这是不能比大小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讲，我想我应该可以把这个概念跟你做个初步的说明，来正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一个，两个都要非负的实数才能使用算几不等式，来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可以，好，那接下来要讲一个很重要的点哦，讲什么呢？来，这里写一个 t。T 哦，这个 T 来，我给他几个赞？3个赞，87个，赞到过来，就给不赞，来，给他87个赞哦。我要讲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要讲算几不等式的什么使用时机，来写上去哦。这个同学常常会问一个问题哦，就是说，老师，我看到一个题目看到一个题目，我怎么知道我们要用这个方法去解它？我想不到，你知道吗？我常常打一个比喻哦，同学，我们现在还在新手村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未来的敌人是那个学测大魔王，可是我们现在，我们还只是拿着镰刀跟锄头而已，你知道吗？黑外挂，黑暗时代，不是黑暗时代吗？我们现在还在新手村，我们要慢慢的。今年就是我们改数，我们要慢慢的把我们的一些技能把它点满，对不对？然后才能出去打怪。来，那我跟你讲它的使用时机是什么来，通常会用算几不等式，这个题目一般来说会跟求极值的问题有关。来，会跟求极值的问题有关。同学知道什么是极值吗？极值其实就是最大最小值。有时候要求面积的最大，有时候要求周长的最小，对不对？有时候题目经过包装，但是请你注意，你看到一个题目，它如果说要求什么东西的最大或最小，然后搭配什么条件呢？来搭配以下的条件搭配什么关系？来，第一个叫加乘关系。是加乘，是加藤。加乘关系来，然后或者是什么关系呢？导数的关系。他特修车，不是我知道。为什么你要在意这种事情？你这样会把它提出来，我都不知道他推。用点脑子快点搞起啊！用点脑子。来，加乘关系或者是导数关系，那我跟你讲这个题目可能它不止一种处理方式，但是很有机会，这个题目会跟谁有关？会跟算几不等式会有关系。好，有极高的几率会用到算几不等式。来，这个你把使用时机把它写上去可以吗？为什么也要奇怪？
那初学算几何等式哦，举的例子都很白痴，不过我要举一个你国中的例子哦，然后我等一下问你国中生怎么做这个问题，然后我们再用高中的观点再看一次。国中生来，第一个例题一，来例题一哦，你把它写上去哈、哦。初学算几不等式这种例子哦，最基本哦。然后告诉你，如果 A 跟 B 都是正数，A 是正的，而且 B 也是正数哈。好，已知 A 加 B 相加等于10，然后要求 A 乘 B 的什么的最大值。然后还要问哦，当产生最大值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的 A 跟 B 分别是多少 ？OK， 星期二穿制服，这可以擦掉？不行，不行啊！那我把旁边这个擦掉。中亚来，这个最简单的例子哦，从简单的例子开始哦。可以同学，快点快点啊！刚才配音啊。这题目给他一个赞哈。好，这个才一个赞。看比刚刚87的 T 还是对。为了得到的意思。我今天早上在别班问说这个题目怎么做，然后别班就有同学说，老师其实我国中数学那时候其实都没有认真在听，但是这个题目我国中有遇过，然后他怎么做你知道吗？他说我国中是这样做 ，A 加 B 等于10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问 A 乘 B 是多少？你猜那个同学他是怎么做？你知道吗1到9吗？他带数字。他说，反正相加等于10嘛，两个都正数嘛，可能 A 是9 ，B 是1嘛，这样相乘是9，不然就是一个8，一个2，8、2、16，对不对？不然就一个是6，一个是6是多少？24，不然两个都是5，对不对？5多少？25，对不对？然后他说，反正就是去抽一些数字嘛，你要找最大的，我就看抽出来最大的是谁，就类似这样。然后我就问他说，相加等于10，难道你不会遇到这种吗？什么2.4、7.6之类的吗？这种可不可以？其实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地方当然乘出来是多少，我也不知道这个同学，我跟你讲这样子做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漏洞太多了吧？这个这样子做就是凑数字嘛，这样做不行。这个是错误的做法。那我现在问同学国中阶段我们怎么处理这个问题？我要国中的做法。来，问你，国中阶段，国中阶段我们这个问题怎么处理？来，刚才是5号，现在跳10号，来15号是15号。国中怎么解这个题目？没有是国中的标准题啊，不可能跟我国中有这个题目吧？有啦，有吗？有，像有吗？来怎么做？有想法吗？没有，来再跳1号25。这个我小学的时候。你的口味，来使出你的洪荒之力啊！快点！胃口之力。一样闭嘴啊！来，怎么做？不要拖台前好不好？快点！拖台前。我只知道同学怎么样 ？A 加 B 等于10的话，如果是给2个平均分配的话，这样求出来最大值。为什么？因为不知道要来，那个你仔细听我们这边是不是2个变数？那我们其实我们在国中的阶段其实不太擅长处理2个变数的问题嘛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们会透过什么方式把它换掉？代入消去法，把它换成一个变数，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像这个 B 它可不可以写成10减掉 A？ 然后你把它代入你要求的这个 A 乘 B 嘛，带进去之后，
你会得到什么东西呢？你会得到它会等于 a 再乘上什么10减 a。那你给它一个代号，比如说你令这个东西叫做什么？叫做 y。那你现在把它乘开 ，a 乘负 a 叫做负的 a 什么平方加上10倍的 a。同学，你告诉我，你如果把这个 a 看成是 x 的话 ，y 等于负 s 平方加上10倍的 x， 其实它是一个开口朝下的什么东西？它这个开口朝下的抛物线嘛。那开口朝下的抛物线，它一定会有最大值，而且它的最大值会发生在这个点，这个点称为抛物线的什么点？顶点。那请问你，给你一个二次函数，怎么导到它的顶点坐标？有一个方法叫做配方法。那配方法就是把它配成完全平方，这时候把负号提出来，这里变成 a 减5的完全平方加上25。我们班同学都有这个能力嘛？直接配方。那什么东西啊？配方法。对不起。把它配方配方之后，来我问你哦，配方之后可以马上看得出来，它的顶点坐标叫做5多少？配方25。我都有学过配方法。没有，都在准备会有吧？没有。老师，你写那个符号是什么？等一下，这顶点啊。那你要画拱桥吗？不是，配方法有没有问题？先讲一下，这很严重哦，因为很近。这个从这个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需要讲一下吗？有人不用，有人要，到底是要还是不要？你讲清楚哦，这个会影响我课程的安排哦。需不需要讲？我讲一下好了。我觉得有些同学的表情有点奇怪。来，负 s 平方，看一下，加上10倍的 x。同学，这个配方要先把负号怎么样提出来？所以这边变成 s 平方减10倍的 x。那你在配方其实是配后面这个常数，告诉我这个常数是配谁？中间项系数1半的平方，所以是配25，对不对？那配25减25是你自己造出来的，所以后面要怎么样？加25嘛。那这个家伙就是谁？它这个就会等于负的 x 怎么样？减5的平方再加25。这个叫配方吗？可以吗？配方。好，可以的话，同学你看哦，国中你是不是可以这样看？代表说当 a 等于多少的时候，来写上去。a 等于5的时候，这个二次函数 y 它的函数值 y 有什么值？它有最大值 maxima。来，它的最大值是谁？25。所以国中同学在处理这个问题，最大值是多少？25。a 等于5，同学带回去，你告诉我这时候 b 也是多少 ？b 也是5啊。所以刚才同学讲说对半分嘛，分一半有没有？其实你们来，那这是国中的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哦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看来高中我们怎么看这个问题？